接受回报，换人的气，上退就散。哎，那个抖啊！未知的家，我们是不是在唱片？已经就是感觉，要一万个爱心，已经就是感觉，生活就像是你要多努力。我想我们快快乐乐做自己，你也不是一个小姐，你别让风头流鼻。我也不是世界小姐，有点笨点也没关系，他更不是有一小姐，所以可以乱发脾气。谢天谢地，我们是最普通的唯一。我说时间拖长一点，时间拖长一点。我还没看。好，掌声鼓励。好，好，还有8分钟啊！现在我们要给出我们最严厉的一个提示了，各位。哎呦，好，什么提示？食谱。这边。食谱。没有，我们要找人呢。白痴啊！人躲在食谱里面了。对啊。哦，还好。提示别的，提示别的。妈妈，注意你的眼神，小心。食谱那应该在厨房，躲在厨房。食谱书架还是石头？石头的石，竹头的竹。脚踩到柠檬，脚会很酸。对。然后呢？因为那个人，对不对？合理吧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踩到柠檬，脚会很酸嘛？那个人为什么脚会很酸呢？因为他一只脚，因为他一直站着。只能说有道理。他一直站着。我们一起把他在的方向看出来，1、2、3。1、2、3。这边有。哎呦，他站着，弟弟。拆装潢啊！6分28秒了，你们要继续拖下去，6万块就是你们的。还是这里面还是有吗？3位宇宙小姐加油啊！来啊！他说他站着脚很酸。谁说不要？谁去哪？哇，紧张了，时间仅剩5分钟，ella会找到最后一位躲藏的小弟弟吗？谁说不要？谁去哪？哎呦，这家人！我吓得闪尿。他刚才敲了一下。对啊，差一点点呢。挂热水。这个里面不可能吧？没有啊。你们家呢？车库有，楼下。啊，有车库啊？没有吗？没有车库啊。各位。一直骗我！摔杯子为讯号，好无聊哦，幼稚鬼！好有骗人！他只是想要成一个摔杯子的瘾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不要找人啊！我也跟去过了，他已经去过了，抓也不是去的，不要再去，表示要再去。人是有体积的啊。剩下3分。快点，最后3分钟，快点！脚好酸，出来，不可能吧？出来哦！我们只剩2分钟了，看到你了。没有，2分46秒。没有，走。合唱预备起。哎呦，我现在好紧张。还是找不到。
2分钟，糟糕，嘿嘿嘿，找不到，真的很难找。妖怪，那个妖怪来，妖怪来。这里有画，不可能。天哪！怎么了？虫。厕所，花园，哦，鞋子好我把它压着，他们就找不到了。我把它压着，他们就找不到了。啊，找到了这边，这柜子是假的，真的假的？来，先拿起来。啊！找到了！你看外色，你喜欢外色？哇，他拿这一张在里面，我不知道啊。小孩子做这种事情。弟弟啊！哇，弟弟找到了啦！差1分多钟，弟弟哭了啦！哎呀，弟弟怎么会哭？弟弟哭了。哭了啦！他为什么要哭？哭了，对呀，来，姐姐，你看啊，来，没有，因为为什么你让来，不要哭啊，擦眼泪啊，哈，是不是？不要哭啊！不要擦弟弟的。哦，擦点，为什么要哭啊？没关系啦，没关系啦。这样很累吗？才发现。不是，因为他觉得他今天最辛苦，从头到尾剩下他一个人，然后想说就差那么1分16秒，就是6万块。可是那个真的很厉害，我是因为要打开厨师，想说看有没有，然后打不开，哦，门可以打开，觉得怪怪的。你已经很棒了啦，不要哭了哈。啊，喜欢我。对呀，那么帅，给弟弟掌声鼓励一下。来，红包。好了，没关系啦，来，那6万块来，开心就好。对，还有这个。对啊，这样比较合理啊。我们不会在乎钱嘛，对不对？这是红包，这是6万嘛。对。好，我只是比一下看差多少。差很多，讨厌很多。啊，能这样子？比一下，差好多。好了，就送给妈妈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妈妈辛苦了，谢谢辛苦了。谢谢你们啊！好，再次谢谢我们 SH， 案发现场躲猫猫成功了。